你怎么又不敲门就进来了？我还没说进来呢。进来。外婆当年嫁给外公的时候，知道他乡下还有个老婆，这个叫真心相爱。你都听见了，我又哪惹到他了？我真的要搬出去住，我真的要搬过来住。去领证吗？哟，你还记得回家啊？你不讲清楚的话，你出去以后就别回来。外婆什么时候说过要跟外公合葬？大人的事情你就少插手。我的事，请你以后不要再管了。左手还是右手？那你说的是上海人。爷爷，你回来了。我跟你说，你真是太幸福了，你们家老人太好了。阿达，你要抽烟了，你抽烟了对不对？别拿我跟我妈比。穿衣服你着凉了你。那你也别拿我跟你外公比。姥姥，开门啊！怪不得外公不要你，你太狠心了。慧英，带我去看看你妈妈。